您就是现在就是老是卡血是吗？从2019年。不是老是卡血，偶尔2次，一次就没有了。啊，那咱们现在最主要的想解决什么问题？目前呢还有什么症状？目前的症状就是右胸啊有点疼痛。厉害吗？影响生活吗？没有。白绿色痰频繁吗？不频繁，有的时候感觉喉咙有什么东西堵到了，就想咳出来。这嗓子老有异物感是吗？黏痰、粘液分泌，那个右胸牵拉感难受吗？不是很明显。那你让我解决咱们最不舒服的是什么？告诉我一下。我们家去医院看了。是的，少许支扩、细支气管炎、微小结节、肺气肿，我看到了。这个的话，有的时候就是天气热哈，好像感觉没什么症状。天气冷就犯病是吧？哎，对。就是你想现在就是比较稳定期的时候，吃点中药调理一下，提高一下抵抗力。到了冬天季节交替的时候，不要老是咳嗽、咳痰，对不对？是这个目的吗？能不能把这种，就是说我现在这种症状控制到2020年你在胸科医院吃了3个月的西药，为什么在胸科医院治疗？就是咳水嘛。就是说，从你的影像学我们能看到的线索，就是它有少许的支气管扩张。支气管扩张的特点就是比较容易爱卡血，因为它那个气管咱们正常的走形是由粗到细的，现在您的下面有一些扩张了，下面就有点粗了。在那种情况下，它就容易压迫周围同它伴行的毛细血管。当你比如说感冒了或者用力咳嗽的时候，你想想那个膨胀的那个气管压迫了伴随的毛细血管，就容易引起造成卡血，这是咱们形成卡血的原因。医生说的呢也不是不正确，因为呢您这个扩张它是不可逆转的了。但是咱们现在呢目的呢就是说不要再出现一到季节交替的时候就会出现感染。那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要提高咱们自身的抵抗力，知道吧？因为西医现在在这方面治疗呢，它可能抵抗力方面呢，它除了有一些特殊的一个药，但是它可能在辅助正气，比如说我们中医讲的补脾呀、补肺呀、健脾呀、补肾呀这方面，他们可能不研究这方面，但是我们中医在这方面也有优势，就是说咱们可以慢慢的调补一下，好吗？您平时爱着急吗？着急啊！我的心子有点急。你平时怕冷还是怕热？都还好啊。平时口干口黏口苦的时间多吗？就是早上起来，舌头上面就有金色的那个黏膜在上面一样，就是有点舌苔有点腻是吧？能够我现在我现在舌苔是白色的。啊，那你早晨起来那个舌苔厚不厚？不厚，就跟这个一样的。吃饭还可以，睡觉也行。你那个容易胃难受吗？胃没有什么不舒服吧？胃没有，但是就是说有的时候大便次数会3次到4次。大便2到4次是吗？对。成型吗？吃的那个蔬菜消化不完善啊，就是有点消化不良，吃的东西会拉出来，是这意思吗？对。就能看见食物残渣，是不是？对。这个就说明你的脾胃运化不太好啊。脾胃咱们一般都是能把这些食物消化的，对不对？但是您的消化功能就差一些。我知道了。还有，你平时爱出汗吗？汗是蛮大的。怎么个爱出汗啊？比如说一动就爱出汗，还是夜里就出？夜里爱出汗？那是动了爱出汗。比如说稍微吃点东西，就爱出汗吗？那不会。你爱上火吗？上火的话，不是。口干的不厉害是吧？行了，我知道您的情况了，好吧？我会给您调一下。